每天了解一个国家。斯洛文尼亚。斯洛文尼亚是前南斯拉夫联盟成员国中发展最好的国家，也是欧洲生育率最低的国家之一。当中国还在为 30% 的离婚率焦虑时，这个阿尔卑斯小国已狂奔向亲密关系的新范式，离婚率高达 54.7%， 每100对夫妻中就有 54.7 对离婚。这一数据放在欧洲乃至全球视野下都是相当炸裂的存在。这里没有离婚冷静期，无过错离婚单方提交即可启动，6周就能完成财产分割。斯洛文尼亚女性平均身高 166.05 厘米，接近人类黄金身高。因全民滑雪、徒步的户外文化，使得她们的身材更为紧致挺拔。斯洛文尼亚女性推崇自然美，化淡妆，普遍拥有高眉骨、深眼窝，五官立体。由于喀斯特高原岩层的稀有矿物质渗透水源，这里的女性多银发，被称作地心精灵。斯洛文尼亚是欧洲教育普及率最高的国家之一，女性高等教育比例高达 67%， 为欧盟第一，人均掌握 2.8 门语言。这使得斯洛文尼亚女性既能和你讨论量子物理，也能徒手生火烤鹿肉。斯洛文尼亚的婚恋文化既保留着斯拉夫民族的家庭观念，又深受西欧现代思潮的影响，形成了独特的情感生态。这里同居文化的盛行，法律认可同居2年以上为事实婚姻，这种轻形式重实质的婚恋观，使得当地女性更注重感情本身而非婚姻证书。尽管同居普遍，家庭仍被视为核心。女性在家庭中承担着重要角色，她们擅长烹饪传统菜肴，并注重子女教育。斯洛文尼亚女性对伴侣的忠诚度要求较高，且普遍倾向于寻找文化背景相近的配偶。随着国际化程度的提升，越来越多的斯洛文尼亚女性开始接受跨文化恋情，尤其是在卢布尔雅纳等大城市，外国男性因异域魅力和冒险精神受到青睐。当然，最重要的一点是，斯洛文尼亚女性有着零彩礼传统，结婚并不要求男方给彩礼。斯洛文尼亚人均 GDP 约为 2.8 万美元，生活成本适中。跨国婚姻需申请申根签证，费用为80欧元，同居满2年可申请居留许可。首都卢布尔雅纳的龙桥是爱情圣地，当地有谚语称，若他愿为你擦去龙象露水，便是心动的信号。最佳搭讪场景：中央市场购买蜂蜜，这里的女性采购率高达 91%。话题从风香画艺术切入，成功率提升 40%。在罗加什卡温泉区，富含镁离子的泉水被称爱情催化剂，男女会浴传统更是催生了无数的跨国恋情。当地婚介所统计，温泉邂逅结婚率比普通相亲高3倍以上。约会成本方面，米其林推荐餐厅约40欧每人，西欧国家则要80欧以上，妥妥的性价比之王。并且本土女性约会更偏好于去登山和看星星，浪漫指数直接拉满。斯洛文尼亚位于中欧南部，国土面积仅2万平方公里，相当于半个海南省，总人口约211万，主体民族为斯洛文尼亚族，约占总人口的 83%。斯洛文尼亚语是唯一的官方语言，属于南斯拉夫语支，使用拉丁字母书写。斯洛文尼亚是前南斯拉夫联邦中经济最发达、转型最成功的国家，人均 GDP 长期位居于中东欧国家前列，接近甚至超过部分西欧国家。2023年约 3.8 万美元，按购买力评价计算更高，被世界银行列为高收入经济体。服务业是斯洛文尼亚的支柱产业， GDP 占比约 65%， 工业约 30%。 斯洛文尼亚森林覆盖率高达 60% 以上，位居欧洲前列。木材加工及相关产业发达，由于其基础设施完善，尤其是交通和通讯网络方面，劳动力素质高，高等教育普及率高，政治经济环境稳定，成为中东欧地区吸引外资的热点。首都卢布尔雅纳人口约30万，生活成本在西欧大城市中相对较低，但高于中东欧多数邻国。2024年最低月薪约1300欧元，平均税后月薪约1400欧元。斯洛文尼亚的犯罪率极低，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国家之一。在联合国世界幸福报告中常年位居前列，单人税后月收入达到1400至1800欧元，
在非首都地区可过得很舒适，在卢布尔雅纳需1800至2200欧元才能保障同等生活质量。斯洛文尼亚虽是小国，却以极致浓缩的自然奇观、独特的文化符号和高品质生活方式闻名于世。位于斯洛文尼亚西北部阿尔卑斯山南麓的布莱德湖，是斯洛文尼亚最著名的自然景观之一，被称为童话照进了现实里。冰川湖加湖心教堂加悬崖城堡的组合，堪称欧洲明信片级景观。在湖上划传统木船、登到敲许愿钟是去布莱德湖必须体验的项目。位于斯洛文尼亚西南部的喀斯特高原，石灰岩广布，地表遍布溶沟、漏斗、落水洞等典型溶石地貌，构成岩石荒漠的奇特景观。全球岩溶地貌统称喀斯特，即源于斯洛文尼亚的喀斯特高原。其中的波斯托伊纳溶洞是欧洲第2大溶洞，拥有27公里长的地下长廊。这个溶洞最独特的是可以乘坐小火车游览，这是全球唯一可乘小火车穿越的巨型溶洞。洞内住着一种神奇的生物，洞员也被称为人鱼，它们皮肤半透明，没有眼睛，能12年不进食，在斯洛文尼亚传说中为地下龙的后代。克拉尼斯卡格拉滑雪村是斯洛文尼亚最受家庭欢迎的滑雪胜地之一，这里每年3月都会举办 FIS 高山滑雪世界杯和跳台滑雪世界杯，在这里可近距离观赛世界级运动员的极限表演。斯洛文尼亚还被称为绿色探险王国，国土 60% 被森林覆盖，徒步、洞穴探险、亚得里亚海帆船都是这里的标志性活动。19世纪中期，一名旅店老板给奥地利皇帝弗朗茨约瑟夫一世送上了自制的香肠，皇帝品尝后非常喜欢，便将这种香肠命名为 Crunchka Klobasa。 从此，这种香肠开始迅速传播到世界各地。2014年被欧盟列入受保护的农产品之列，堪称斯洛文尼亚的国宝级美食。如今每个肉铺都有秘方。根据欧盟地理标志保护条例，克拉尼斯卡香肠的原料与工艺需严格遵循传统。斯洛文尼亚的魅力在于，它将阿尔卑斯的冷峻与地中海的炽热熔铸成一种可抵达的浪漫。在这里，爱情是高山牧场的晨雾，玫瑰谷的落日也是咖啡馆里 multilingual 的谈笑。对于追求深度人文体验的旅行者，这颗欧洲绿宝石从不辜负期待。毕竟，还有什么比在龙桥下牵手，为爱人敲响布莱德钟声更极致的告白呢？